好，第二个部分，那这个部分呢是随堂测验哈，百宝箱里面的随堂测验，那这个部分呢，跟刚刚其实有点类似，但是，好，但是呢，这边呢是给老师，他是有提供选项的哈，提供那个回答的情境哈，回答的情境，那所以它是一个手写版，啊，所以老师一样把问题写在上面。来，请问这个好化人国小在哪一个乡镇？啊，老师可以直接写在哪里？写在那个上面这一块哈。好，那如果哈，如果老师是之前就把布题给布好的，那其实你可以把这个 A， 啊，这个 A 就是这个问号区这一块，就是上面这一块呢，你把它点掉，那这边就是你可能事先布好的题目，啊，所以你可以在教材里面事先布好，啊，画人在哪里，然后呢，你就可以要求学生回答，啊，那当然你不要忘记哈。欸，你要把你的课程代码打开，好，课程代码要先打开哈，然后来请各位老师扫描一下 QR code 再回到我的课堂，好，因为你刚刚是跟你的课堂做联动，现在请各位到我的课堂来，好，请各位到我的课堂这边扫描一下我的课堂，然后呢我现在题目布在这边了哈，所以请各位老师呢，请各位选择随堂测验做回答哈，那它就会出现手写版，对不对？手写版，那请各位直接把答案写上去，然后送出来。好，请各位直接把答案写上去送出来。好，送出来就会出现在老师的画面上，那你就可以点开来，好，就可以看到答案。好，这个是随堂测验的功能。好，那我想这个部分老师应该比较没问题了哈，因为刚刚那个部分功能蛮像的哈，蛮像的。